我的尿布过来，这边都伸得很出去哈。然后这次的哇，它写得好直，挑。它这次写得很直，不代表其他也要每次都这么直哦。那其他时候是感觉扭动比较大，也许它发现一直在扭动，所以它写这么多物，它也希望每次都不一样。喂。喂，这上面是一个指点啊，不要认为点都写的，没有人这样讲。你上去，感觉没有出风，左边伸长，这边开始收紧，扁的，然后又往内收紧，然后再逆过来，这边张开以后顿一下，让它笔产生一个扭转姿势，跳上去，这个点它喜欢碰到它一点点，然后一点点，它点这是有点短啊，有点可爱。好，心这点降的比较低，而且还往右边的，感觉要跟这个卧沟的弧度接近。那这里是整片的，那你就让它整片上去。然后注意这个间隙哦，在写心的时候注意这个缝隙哦，那看起来差不多。哦，不要有大有小。咦，饱满的点，逆回去。哎呀，弹一下。嗯，这边离得很远，到这边再用力一次，这个点啊，破破烂烂的，哎，点好，针，我们看针后面这个点，它是不是点太小了？然后再补一块，从这里到这个范围，也许他想告诉他是这个范围，他在刻的时候刻得太准了哦。你看这个点好可爱啊，整个躺下来再勾上去，所以褚遂良很多东西会出乎意料之外啊。所以，我认为在楷书里面，褚遂良的变化应该是最多的啦，而且他的变化是比较随心所欲，不是套公式的变化。有些人变化是遇到什么就要变什么，他比较不会。好，刚才讲说这个整个躺下来以后再勾起来，勾起来这个点可能这样不够，所以再拉动一下，拉一点厚度把字压下来。好，针。关了，我一直不喜欢拓片，就是看起来这上面都乱乱的，乱乱。可是看那个在写的时候写的哇，很精彩，我这是非常灵动。可是拓出来就觉得烂烂的，烂烂的。哦，好，那我们试试看哦，我们还是把它写的灵动一点哦，不要把它弄得这样乱乱的、碎碎的。主要是它这里呈现碎碎的，那实际上字帖上也是锋芒毕露，干嘛把它弄得破破烂烂的？然后连这个口。它也是非常的锐利、灵动，哦，然后这个撇，哦，这个应该想办法把它弄出他当时写书写的状况，而不踏出来那种残破，然后看着顿顿的，然后没什么精神。好，再来这个剑，这剑这是离得有点远。上面出，慢慢伸长变细啊，但是也是最长的右下角。通常遇到这个笔画都会伸得非常的长，那你就不用客气了。那这里又非常短，短的原因其实是想让这个啊躺下来，笔是侧的，然后再上去关十，轻微的起笔，然后开始就划过去，划过去，后来哦后面变粗又要拉尖。然后十是靠稍微靠右边哦，不是在正中间哦。我们写字有时候不会在正中间，哦，这是故意的哈。十，